澳门城市大学成立至今，因应国家和特区的社会经济发展需要，先后创立了12个特色鲜明的研究机构，部分更是澳门首创或唯一设立，可见大学相当重视学术和科研发展。咁呢啲研究機構咧，就係為國家、為個澳門特區社會咧，發揮住重要嘅一啲自負作用啊。比如咧，因應住旅遊啊，我哋咧有結合咧智慧旅遊啊研究所。咁另外咧就係平台咧，我每個家研究院啊，同埋結合國家嘅重大嘅嗰個一帶一路嘅倡議咧，大學咧亦都成立咗澳門一帶一路研究中心。咁另外咧就係結合外語啊，同埋我哋大學咧優勢嘅人文社會科學藝術啊，我哋都有啲藝術教育同埋外語教育嘅一啲研究中心。大學為了提升科研氛圍，將科研工作和學生教育有機結合，基於團隊合作、師生合作和跨領域合作原則，師生團隊展開跨學科的合作，拓殖未來科研的重點領域。所以这个是我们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特色，在很多很多专业里面，都是从二年级的时候呢，学生就有自由去选择他们进入到一个专业或者是两个专业的细致的研究，由我们的老师带着他们，而且真实的进入到这个环境当中去。大学致力拓展同海外院校的多层次合作，为师生提供多元的跨文化研习体验。在过去五年，共与近50所海外高校签署合作协议。合作院校遍布美洲、欧洲、非洲和亚洲等，为推进校际间的学术研究和师生文化交流等国际事务打下非常坚实的基础。大学累计组织近30个暑期海外交流项目，包括海外的实习项目，共送出了约320名学生赴合作院校进行语言文化体验和专业课程的学习。大学与海外及内地的11所高校陆续地开展了学期交换学分互换项目以及研究生返学的计划，为我校学生提供了更多的赴海外学习和交流的机会。学校除了开展像一带一路、经济生态圈、大数据分析、大湾区建设的专题讲座、工作坊，还会定期邀请海外学者和企业家跟我们交流分享他们的成功经验，这样开阔的国际视野也是成大教育的一个闪光点。我感受到最有特色的教学部分就是他们会教我们专业知识的同时分享很多来自他们本地或者是他们多年游历所见的一些文化和特色。经过教授的分享，我们就可以秀才不出门，尽知天下事。大学专注推进科研和学术发展，特色研究机构和团队持续提升，逐步发挥服务澳门和国家经济社会发展的自负作用，体现出大学根植澳门服务区域的办学责任和担当。